记得那天，太阳压着平原，风慢慢吹，没有人掉眼泪，一切好美，好到我可以不用说话。金色的侧脸，踩着全白球鞋，风继续吹，世界继续作业。那么确定，我知道那就是你。那一天你走进了我的森林，谢谢你成为了我的记忆。岁月等我，就算停留，还有你和夜空。我算什么，让你无条件的为我、哦、那一天你走进了我的生命，谢谢你成为了我的几分之几。如果我要更完整一点，也是因为你。某一天你离开了我的生命，谢谢你曾经是我的几自己。感觉你贴着我胸口呼吸，在那一个回不去的天里。哇哇哇，我的几分之几，曾经爱过、少明，你要什么仔？我要靓仔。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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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哇，很恶心啊，怎么还是拍这种照？少明。是理由哎、欸，可是可能的啦。对啊，他们不会粉的，像我们一定不会粉的，那个男的一定不会粉的啊。然后点名卡很贵，我去的时候排满满的。